们必须要有一个合法的身份，我们不可能委托给一个社团。好，所以我非常期待你们尽快的去把这个法定的程序把它处理完。好，那虽然说我们目前也还没有大烟囱的合法的管理权啊，因为现在的管理单位事实上还是国防部分制作战区，那我们在跟他办理无偿拨用，可是前几个礼拜才又被退下来，所以还在努力当中哈。因为国产署那边办理无偿拨用有很多的一些细节啦哈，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会继续努力，但是我们双方一起努力。好，那希望等到我们拿到管理权的时候，那你们也已经有身份了，那我们可以很快的来进行这样子的一个合作的模式。好，那刚刚一直在提说新竹人少，其实我觉得找到这么多的老师来做这样子的论坛，现在是很棒。所以下一场要广邀更多的民众或是更多的同学，那个同学都可以回去邀请你们的左右邻居啊、室友啊、同班同学啊、隔壁系的、隔壁班的都可以，好，尽量邀请他们来参加这样子一个活动，然后让他们来，不管是不是新竹人，都可以多认识新竹一些。好，那另外我也要刚刚老师有做一个背景的介绍，就是上中征下中征，其实我们已经在上中征跟下中征分别登录了两处的历史建筑。好，那现在赵老师在帮我们进行这个两处历史建筑的调查研究，那其中报告已经完成，那事实上对于它的历史脉络已经非常的清楚。好，老师已经花很多的时间把它的历史研究得非常清楚，那在期末的阶段，其实现在我们很重要就是它未来再利用，他要做什么啊？刚刚林建筑师有提到啊，那刚刚有提到那个生存游戏啊，或者什么，他可能将来有无限的可能。好，那这个也是我们在期末阶段要跟赵老师好好的再来沟通，那来想象说这样子的空间跟这样的场域，我们要怎么样的活化再利用。好，那大烟囱那边我们是定位在眷村文化园区，因为我们当初跟国防部争取的补助款，好，争取的项目就是眷村文化园区。好，所以刚提到说，我们现在眷博物馆在东大路那个环保局的那个的办公室，真的是它跟眷村没有关联。所以将来我们的眷村文化园区如果成立以后，哈，将近一公顷的土地，哈，眷博物馆搬过来，除了眷博物馆以外，我们可能还可以去规划很多的不同主题的博物馆，或是展览馆，或是表演厅，或什么 anyway 各种都有机会可以成立。那这些呢，可能都要多多借重大家的一些想象力跟思考。好，那我想新竹市最近已经很努力，像最近这两次的审议委员会，我们总共新指定登录了7处古迹历史建筑。好，所以那我们现在的市长局长对于这些老房子的活化再利用，其实他们都蛮有心要做的。那我们现在手上就好几个那个老房子要修复再利用的案子。像我们去年上个月才提到财政处会诊全新竹市政府要提报财政部去申请 OT 的前置作业的补助款，我后来才知道说整个新竹市只有三个提案都是我们文资科提的，全部都是古迹或是历史建筑的活化再利用。那这么大的范围，其中有一个就是这个海南厂。好，我们希望说让个专业的团队进来做一些评估，那到时候可能也需要大家来提供一些想象。那顺便打个广告，另外两个案子，一个是那个广州街的监狱宿舍群，好，那也是一个量体很大的，总共大概有19栋，18栋历史建筑，1栋古迹，好，19栋的那个历史建筑群。好，那第三个案子是南大陆的警察宿舍，好，所以这个部分。如果大家有想法的话，也都欢迎你们可以提供，然后我们可以来做一些交流。谢谢。我们要那个谢谢邱科长，那个监狱建筑什么的。好，我马上交给那个苏伟生代表。不，我们要谢谢邱科长，因为现在文资科。人手不够，人手好像又减少，然后又流动很多，所以这个非常辛苦。好，所以我说我们也要给文化局跟文资科大力的 support。所以我们这边是空间专业的，然后如果有
竹科工程师或是更多你们其他的人觉得这件事情有意义好玩，就一起进来玩啊，因为竹科那里面是不是很好玩嘛？无尘室不好玩，因为这种灰尘很多的地方比较好玩。对，你们在厂房没能轮到你们来扫的啦，也连灰尘都没有啊。所以我啊，加油。然后呢，这个竹北市民代表现在讲讲话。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徐玉伦，竹北市民代表，树岛竹北市民代表。那其实，我自己是那个建光国小的校友，然后我是住仁爱国宅，所以其实我以前也是常到我们隔壁的，到那个两排那边去剪头发，对，做还有。所以其实一直对这个地方有感情，所以这个地方有任何的动态，我都还是会尽量的去参加。但其实从2012年起开始跟老师大家一起在成立在书上成立那个平台以后，就不断的持续的为整个全盘新竹市，甚至后来就做到新竹县区了。那其实就是不断的做一个广度的检讨跟关心啊，持续的跟各方面接触，去就持续的为老屋的活化或保存，就持续的在努力了。那我也没有说一定有一个纪念的方向或者是怎么样，就持续去收集各个的想法，然后大家一起来推动，反正就是用各种可能方式，大家就来一起去推动。谢谢，谢谢。心里面那个话，今天没有讲，回去会觉得很可惜。我也是2014年就跟佩如一起做河流这样，然后我觉得就是我是台中人，然后大学来这边读书，然后研究所也继续在这边读，然后就有一种感觉，好像你回不了你家了，对，你好像没有办法回到台中了。然后因为男朋友也在这边工作。然后就是对我自己其实非常喜欢文化，然后从跟佩如做河流就听那个里长介绍当地的历史嘛，然后才知道哦，原来新竹的以前的河道是怎么样，然后以前河道旁边都有很多的竹子，然后新竹的竹子的品种很多是刺竹，所以我就去找那个历史的资料，哎，乾隆的新竹竹堑的那个城墙就是刺竹做的，我觉得哇非常惊讶。然后包含后来佩如说有一个神秘先生一直跟他说那个六然大烟囱是我们一定要去关注的，然后就跟佩如两个人去探险这样子。那第一次是自己进去乱摸索，就哎就好恐怖，可是就很惊艳。然后第二次是有一个古董商人，就是好像要去那边捡剩下的东西，然后我因为我也很想知道他到底会怎么走，所以我就扒着他，我说你可不可以带我去爬这样。然后我记得那一次真的是就老师讲的，就真的很像在做那个密室探险，就我拿着我的安全帽在那边爬，然后一个窗户过了又另外一个窗户，然后一个窗户可以通到另外一个窗户，所以就觉得非常神奇这样。然后另外也很震撼的是，我在一个房间看到一张照片，对啊，那个可能是一个眷村的老伯伯吧，可是那照片已经风化了，然后你仔细看那个可以看到一些人的影像，可能他是在一个砖墙旁边拿骑的机车。然后所以我站在那边我是蛮我不知道就很复杂，因为我算是眷村，不是眷村，我是那个外省，我爸那边是从就是过来的嘛，然后但是一半是闽南人，然后可是从小就会听我的外婆一直说哎在就是眷村啊，然后打仗啊什么，所以我看到那一张照片，其实我很就是被我看到在那边哭这样，对，然后很激动，然后就觉得、啊、这个东西要保存，因为这是承载多少的知，就是我们当代人年轻人有要有知的权利，因为你知道你才会去珍惜，那就是所以刚佩蕊讲说要让年轻人进来有知的权利这样，所以我觉得文化是非常重要，对，文化学非常重要。对就是
我们那个煤球厂啊，就是那个广场那个啊，因为对实在太多垃圾还都不清洗，所以可不可以请这邱科长再去帮我们找那个环保局来拉走？真的啊，也不是同个都是同个西竹市政府的吗？市长，市长的信箱就有用了。嗯，绝对有用。真的，真的。哦，不会吗？因为他们就觉得说那个是我们现在在干。嗯。你看许玉仁之前发了一堆要给发的，全部转到我那里。没有啊，你就一直去跟市长。对啊，跟他吵。对。就不是现在就讲说那个垃圾，对，因为我们本来就是在那边清，在清扫，马上就要扫到那边了。那边那么多的垃圾也是要去清掉啊，那怎么办？总是要有垃圾车来拉，对不对？当英冲社团每一个人都发一个吧，70公斤，偷到邱科长这里，有什么用？对呀，我直接跟环保局长。你认识吗？我真的跟他很熟。那太好了。他搬去台湾，就是那广场上面那么多的垃圾，多久了？一两年的都没清掉。不，我觉得还是要跟市长，还是要让市长知道。我们前阵子请他帮我们清垃圾，他找他发我。是哦，以前不是一通电话就对啊，现在没有这样付费。那以后我们每次去清，每次大烟抽的 live 去清那怎么办？每次都会清出一大堆，上次我们清出很多草，还是现场我们在那边在广场上把它烧掉，哎，就是草的部分把它烧掉。帮我也讲一下，再帮人，这样就有。或者找议员也有效。哦，我们找那个里长没有效。对呀，里长说你只要讲一次两次他来收之后，说第三次通通要收费。对，很多次了，对，所以已经那个不会免费。可是现在已经不会了，因为那个门已经封掉了。以前都会有外面人跑来溜，现在都搬走了，然后又封掉了。应该这次聚会是最后一次了，因为很快我们就会扫到那里，就是不把它清掉了。好，那学生说了，发表一下感想。你们有没有那么久？来。就是蓝灰蓝江苏大家好，我是那个江苏过来的，那个我是来到这边之后才知道有这个眷村这种形式的居民，因为之前来的时候就觉得那个时候过来的人应该是就是被很就是怎么讲呢，就是很光荣的过来的。哎，可是就在我的印象中应该是很光荣的过来的，但是我是第一次接触眷村是在那个屏东那边有一个眷村，后来我才知道原来眷村就是安置这些居民的，他们当时并没有被接受然后被那个融进来，还是很多人在一起，后来我才知道原来每个城市都有很多这种眷村，可是如果这个眷村没有被保留下来，永远都不会被人记住了，就一代，可能这一代下一代，可是以后的不会再有人知道，如果就从我没有过来，我也不会知道有眷村这种文化，这种文化可能就变成文化沙漠，所以我觉得如果就保存下来非常有意义，它不是说盖一栋多少钱的楼，多少钱的什么，就是那种价值能够替代的。谢谢。请问一下，你听过那个黑猫中队跟黑狗中队吗？这是两岸非常精彩的一段。是对，那黑狗中队在新竹。新竹有个。对，就对面，对面有个黑狗纪念馆，就在这个就是正对面。对呀、啊，对。对，就可以去看看。开馆到5点钟。对，还有眷村博物馆。专程带他们。对对，因为我前天刚好，我在9年前有接待了一个大陆，不是，就是大陆苏，是苏州大学吗？还是
不是苏州大学，复旦大学的一个学生，是那个清大那个军政奖学金的学生，结果他现在在大陆《文汇报》当记者，对，那刚好前几天他们过来，他跟他们主任还有就是他们有一个采访小组到台湾来，那因为他们要采访的主题是抗战七十年的主题，所以有去采访几个，比如说那个台中雾峰林家的林光辉，对，还有几个跟就是抗战有关的，那因为当时我们接待他都大家都感情非常好，然后后来联系上了，我们就邀他来，邀他们整组人来新竹，哇，他们对我们的眷村博物馆还有黑蝙蝠纪念馆非常有兴趣，那就是希望能够就是有深度采访，所以其实这个是非常有吸引力的。之前我还接触过，就是四川那边有曾经有一个团体，因为我现在在新竹县文化局嘛，啊，他有一些朋友是开旅行社，就他就是四川那边有跟他们联系说，他们想要就是那个开一个路线，就是参观台湾的眷村。对，你要在大陆有红色旅游路线，那我们台湾有蓝色旅游路线嘛？蓝色旅游路线就是蒋介石的一些路线，会到两蒋文化园区。对，但眷村，他们说想把眷村一起整合进去，变成是一个套装行程。这个其实非常有商机，而且大陆非常多人，因为他们很好奇，对，所以对于这段历史，其实他们是非常好奇的。那其实真的可以。那在台湾的其他各个县市，就比如说在三重有三重一村，然后桃园现在也保留了马祖新村，对，还有在雾峰也有光复新村，就是在屏东有一个将军村，整个90栋的那个将军村的房子都保留下来，所以都是区域型的很大型的那个保存的案子。但是我们新竹这个海军燃料厂跟他们非常非常的不一样，对，所以是真的是独一无二的，非常具有特色。对，它又有那个宝藏岩的特色，可是它又是一个眷村形式，又是一个以前的这个等于是战争的一个工业遗址，所以它跟其他的眷村的模式是完全不同，所以它非常的特殊了。我是觉得新竹真的是。这个真的是非常有吸引力。说陆生到台湾来，之前有到中原来念气管，就念气管，他都要来找我问说眷村的历史，因为在中国大陆没有眷村，眷村只在台湾有，并且一个眷村里面会有江苏人，会有湖北人，会有什么四川人、河南人、各省，你们那里最近。庆幸就是今天有来这个论坛了，因为就是当中就是各位提到的想法，就是也跟我们也有点接近，对，就我觉得就是一个很棒的知识点，就是延续我们之后的设计方向发想，也同时就是好像有提醒我们一些，有提醒我个人一些热情吧，就是带出来这边他们的热情。有感动到我，就因为我第一次进去其实就是两年前，那时候就是都几乎建筑物都还在，可是这次进去就全有一块都没有，就变成一个空荡荡的地方，就有点失落感，所以这个热情的温度就降低了一点点。对，就看着他们就觉得好这件事情真是变得越来越有意义了，然后也希望他们就之后可能那个对这个空间的想法可以告诉我们吗？你们直接加入，一起扫地吧。加入这个平台，你可以看到大部分的事情嘛。然后他们有时候会聚会，会私底下聚会讨论这个部分，除非你加入他们。直接加入团体，是你就知道大概。我觉得就是那个整个。
整个这个眷村，它的整个文化，它是属于整个台湾的，它没有说是属于蓝或绿，因为文化是不分国界的。就像我们爱埃及啊，爱那些长城啊这些东西，因为我们爱的是这个文化，和蓝和绿是没有关系的。就像我对盖那个眷村是去年我知道之后，我才对他的感情，因为当时就是战争的时候，从中国大陆过来的人，其实他可能没有想过来，或者是不想过来，但没有办法，是必须要过来。因为当时我外公住的那个村里面，就两个兄弟，一个就被带过来，是必须带过来，然后永远在这里。然后，但是我们永远都不知道他在这边是怎样的一个形式去生活，我们不知道。只有我去年去那个将军那个屏东那边，我才知道原来他们有一个专属的地方叫眷村。然后我就爱上这个眷村的这个文化，然后一直就很想去了解这边。好，谢谢。我有一个亲戚也是，就是两年前，那时候我们已经要准备搬到新的，那时候还没搬，三年前吧，就有一个河北来的一个我妈那边的亲戚，我妈河北人，结果呢，他是个旅行团来，想拖队两天，然后到我说你等我们搬到新的地方去的时候你再来，好，因为想说这边破破烂烂的。哎，他非不要，我就是要现在去，我要看你的老家，我不要看你的新家，这样子，就是这个你刚讲的这种感觉。好，还有没有？没有说的，下回又不知道什么时候再下回论坛在大英州吗？对呀、啊，六月十六号。在大英州吗？还是在这里？应该在大英州才对啊。对，没错。不是，现在问题是办这个活动都不是周末。所以来人在参加人其实不多，对对对，都要上班。我建议这个，没错，我也觉得说工作坊应该是先带大家去大业中扫地啊，去走走，至少去走一趟嘛，对，去走一趟他才会这样子有感觉。我们反正可以加班没有问题，就是因为那个本来在这个地方的已经带公告出去，但是呢，我说反正这个事情我们不是在合约里面做这几件事情而已啦。对，我们另外加班到那个地方去，随时都可以。对，我们拉到那边去。哎，这个还可以慢慢谈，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看起来那个高峰弹跳也不错吧？那里。对，王老师是第一个，他说那只烟囱来做高峰弹跳是王老师。王老师，你要第一个跳。如果有这样做，第一个跳。去啊！对。我建议这个地点哈、哦，就是先去看大烟囱，完之后也许可以借建丰国小那个，他们那个是小油厂嘛，那个大圆筒，对，我们本来在里面开、这个座谈会非常有感觉，嗯。最后一天的导览结束就是在那边。我本来是这样安排，我们还是这样，我们还是朝这个方向来努力。对，好，还有没有？如果没有的话，其实时间现在已经五点正，我们已经吃了半个小时了。我知道那个科长他们大概还有很多事情要忙的。那非常谢谢大家，今天这个事情，这只是在过程中嘛，在过程中嘛。但我觉得今天又多点了好几把火，就是心里面很多人本来有点挫折的，或者有点凉掉的，啊，那个火又慢慢点起来。扫地的请继续扫，我们从来不晓得扫地的意义有这么深。而且烟囱本来就应该有火，对啊，那去下面烧，我要点起来了。对，没错。然后现在那个因为有蝙蝠在，现在可以点火，现在可以点火，因为蝙蝠不在，蝙蝠在。我们上礼拜去打扫的时候还看到蝙蝠，还有在。少，或者剩下的。吃到九月，就还没走。我上次去。对啊。对啊，因为照理说啊，那现在气候变迁，这个蝙蝠也搞乱了。不过当时我们是提出那边叫生态蝙蝠，然后黑蝙蝠中队叫文化蝙蝠，因为两个都是蝙蝠嘛。黑蝙蝠中队遇到那个在大英中，就是两个很容易就有那个脉络，你知道吗？蝙蝠节之类的就可以出现。
那个黄金饼那个是白色的饼，白色饼。在连接很多不同的事情，那边是白扁，这里是黑扁，黑扁，黑白相间，台湾本来就是黑白两道路，是不是？我们拍个合照，非常难得，今天拍个合照。100岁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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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0岁的